脏加工而成的毒粮，狠狠戳中了养宠人群的信任痛点。毕竟谁也不敢拿猫主子的生命冒险。邢台毒粮的教训让大家对猫粮的安全性愈发警惕，而简创猫粮带着零添加剂的招牌，正试图以纯粹的品质打破行业困局。还与浙江大学联合开展了为期30天的对照实验，用实打实的数据证明零添加剂加天然膳食维生素的显著优势，为焦虑的铲屎官们撕开一道安心的口子。100多年前，猫粮这个词恐怕还没诞生。那会儿的猫咪本质上是半野生的家庭编外员工，主要职责是抓老鼠、护粮仓。至于吃饭，全凭自己动手，丰衣足食。白天在院子里追耗子，晚上蹭点主人家的剩菜剩饭。运气好能啃到块骨头，运气差就只能舔舔碗底。那会儿的人们对猫咪的饮食健康毫无概念，毕竟能抓老鼠就是好猫，谁会琢磨这猫吃的饭里有没有蛋白质呢？这种佛系喂养持续了很久，直到20世纪初，商业化猫粮才在美国悄然诞生。1907年，美国一家做马饲料的公司某天发现水手们总把船上剩下的干肉渣喂给港口的流浪猫，于是灵机一动，把